大家好，这里是张杰财经观察。今天我们聊一下啊，中国的大飞机啊，走向世界啊，还有一些软的条件啊。其实软的条件给我们的压力也很大，其中一个就是试航证。你要知道，现在作为民用商用的航空啊，你没有试航证，你这个飞机造出来了以后啊，就很难飞行啊。现在呢，对于这个交通工具都是有检验的，包括汽车的话，它都要有合格证的。汽车有了合格证呢，你才能去上牌，如果大家去上牌有个过程，飞机也是一样的。所以这个飞机试航证是怎么样的？因为现在我们的大飞机啊，频频的出国展出，是否取得了欧美的试航证，就是一个很关键的因素了啊。所以大家也很关心。其实对于试航证呢，有关的是一个法律问题，这法律问题啊，还是比较专业的。它的试航证是非常复杂的一整套系统性的检测，而整套的系统性检测都做完了以后，它对于飞机的整体的安全性确实是有提高，有门槛儿，而且这个门槛啊，咱们应该这么讲，西方啊，先有了航空市场，它当然对后来者它就会有门槛的。你像现在欧洲有一个飞机公司，美国有个飞机公司，反正他俩得互认，你不认我也不认你，实际上这是有一些互认的协议，对吧？而这个事儿呢，大家就很关心了。你没取得试航证，是否能往欧美飞呢？实际上，对于试航证的法律啊，差不多是这么规定的。就是说，你的试航证，如果你在这个飞机的注册国取得了试航证的话，那么你飞到其他国家呢，现在是可以认可了，知道吧？也就是说，现在呢，大飞机啊，919拿到了中国的试航证，然后啊，你像其他的一些国家，它有时候是否它自己也做了一套试航体系？但是呢，你要知道，有些国家它是直接用欧美的试航证的，那你对于中国呢就有影响啊，因为你没拿到欧美的试航证，就是说在他的国家是不许你运行的，而且甚至呢，有些国家它用这些欧美的试航证的时候呢，也会有些问题。但是这个事儿啊，我们的飞机现在能做出来，起码是前进了第一步，对吧？包括你看这个波音啊，我们前面有节目说嘛，事故不断，对吧？但是这个试航证呢，大家也关心中国什么时候能取得美国的这些试航证。其实对于这个大飞机啊，很多人拆开来，你会知道，这大飞机里的部件大量都是外国的，对吧？包括发动机啊，包括什么的。为了取得这试航证啊，真正的最大的被外国控制，其实也可以看作中国啊要进军商用民用航空市场的付出的代价。有些时候呢，咱们不是说绝对的民族主义，但是这些事儿呢，大家要知道，就是说我们做电脑呢，大家都是关心这个操作系统，对吧？汽车呢，你讲自动驾驶、自动控制什么的，飞机其实商用航空啊。民用航空的，它也有自动驾驶了，有自动驾驶模式，对吧？而飞机在飞行的时候啊，它的操控啊会变得更为复杂，尤其是飞机大了以后，它的操控的参数又多，所以它也有好多啊操控的各种控制的系统，所以行话叫做飞控系统。飞控系统对一个飞机来讲呢，它是一个核心的东西，对吧？就相当于电脑里的操作系统啊。飞控系统我们可以这么讲，大飞机的飞控系统哪儿的呢？美国公司的，霍尼韦尔的。实际上这个事儿，一方面你是美国公司的，人家就能控制你很多，包括呢，俄乌战争的时候，美国威胁白俄罗斯的卢卡申科，让他飞机出问题，对吧？你是按飞控系统是人家控制着的，包括呢，人家说了，马航是不是有些问题，飞控系统怎么着的？现在呢，好些事儿也非常的水深不透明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你像汽车，大家都知道了，这个操控系统控制的话，让你汽车开不了，你就汽车真的开不了啊。有关的租车公司和汽车是有故事的，我可以让你这汽车啊，说开不了就开不了，知道吧？这个故事水也很深，对吧？你汽车都能那个飞机这个操控系统，美国的飞控系统，那想让你开不了呢，当然就让你能开不了了。所以你要是用人家的飞控系统，那当然就是付出了很大的代价。但是如果你开始不付，就好多时候啊，中国讲自力更生，从无到有。但是你自己不富的时候呢，我们原来不是也坐大飞机？但是坐大飞机呢，跟西方的那一套试航系统其实啊会有矛盾，会有冲突。你要想拿到它符合试航系统的试航证就比较难。其实你像在中国的话，虽然说你说拿中国的试航证，好像中国会照顾一下自己的企业，对吧？但实际上是什么？试航的标准得国际上呢，大家要互认干什么的？它有一些东西啊，
你是必须要遵守的，你要把那么多的复杂的东西你从那儿继承过来，你这样的检测程序该过的是要过的。最多是什么呢？我们按照整个的欧美的先进的民用航空商用航空这种安全的标准，我们去做我的试航证，只是说呢不能被他们戴着有色眼镜的双重标准，对吧？但是你本身的标准还是挺高的，我们还是应当遵守的。你要说一点基础都没有，完全自己从无到有，从零开始，那么你想达这个标准可能走的路呢会更长。但是你先有了这个呢，慢慢的磨合。其实我们更希望呢能看到什么，我们下边的飞机，比方说929啊，在什么的下边的飞机呢，它就逐步的这个飞控系统啊，慢慢的能有一些中国的部分，对吧？虽然说现在是用的美国的，当时呢有各种故事了，他让你免费用啊，或者让你什么啊，给你低价用啊，说是给你公布了源代码呀，但是源代码你想几千万行上亿行的，你怎么去读？读了还不如再编。其实这里头啊门槛还是有的，但是这事儿一步步要走。所以对于中国的如何的自主啊，我是认为我们自主的道路要坚持，但是有些地方也不能走极端。919的要有试航证，要有国际的事，它有时候它要付出一些代价，包括我们提到的这个飞控系统，它就用了美国的，对吧？这个比你发动机什么的用美国的用进口的可能影响还要大。但是你这样的一个过程呢，虽然说你可能是用着别人的，但是你重新组装了一次，重新就技术上了一个台阶，你中间呢摸了一遍，下边呢你再一步一步的走，一步步可能啊能做得更好。谢谢观看本期视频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再见。